現在停止表決，顯示結果。有89人出席，有89位贊成，全票通過。我宣布議案獲得通過。您现在看到的画面是今年3月19号，香港立法会正在通过一项法律啊。这部法律啊大名鼎鼎，叫做《维护国家安全条例》，也就是著名的23条立法啊。大家可以看到了吗？通过这项法律的时候，89票赞成，0票反对。香港立法会啊，一共有90名立法委员啊，89个人出席，那这出席率那是非常之高了啊。出席的所有的立法委员全部赞成，大家可以看到了吗？香港现在也开始实行了大陆的这种全过程民主啊。有89人出席，有89位贊成，全票通過。我宣布議案獲得通過。不同意的請舉手。沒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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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通過。什么叫做全过程民主啊？就是全票通过。你习近平当时选国家主席的时候，2752票赞成，0票反对，连自己都不投自己的反对票，这就叫全过程民主。中华人民共和国主席候选人习近平赞成2952。过去呢，这个全过程民主啊，只有内地人民可以享受。现在呢，香港人民也可以享受了。所以你看到了吗？香港的立法会啊，在通过23条立法的时候，89票赞成，0票反对，是吧？这就是一国两制在这个香港地区啊，现在完整实施的一个典型范例啊。应该说啊，这部法律通过的时候啊，这次在香港没有引起太大的反响啊。很多市民你在大街上問他啊，13條立法你支唔支持啊？Sorry, I don't know. 講嘅犯國安法。關於基本法23條立法，你有咩？我翻工嘅，我唔方便。冇話支唔支持，你影緊我嘅應該都要接受嘅咧。贊不贊成？都贊成，因為你要是反對的話，這有可能就直接抓起來了，危害國家安全呐、就是這部法律所規定的。只要危害國家安全，馬上抓起來，最高可以判終身監禁呐。所以香港人現在你大街上問他，都躲得老遠，都不敢談這個話題啊。這個話題早已經在香港成為了一個禁忌性的話題，在國際上來講呢，也沒有引起太大的反響，因為大家都知道啊，2020年5月份，全國人大常委會通過了港版的國家安全法啊，把它塞進了香港基本法的附件3。現在付表決，請按表決器。贊成2878票，反對1票，棄權6票。宣讀完畢，通過。那從此呢，等於中央政府繞過了香港特別行政區啊，自行立法。立法之後呢，在香港成立了一個國家安全公署。那麼涉及到國家安全的案件，按照內地的法律直接搞，然後甚至有可能把你拿到內地去審判啊。至此，其實啊，香港涉及到國家安全這一塊啊，基本上已經明了了。所以啊，這次立法呢，應該說不例外。但是呢，那一次啊，港版的國家安全法通過的時候啊，全國人大反覆講，全國人大的決定，全國人大常委會出台的法律都不取代香港基本法23條規定的這個要求特區、特別行政區啊自行立法的這個規定。香港特別行政區履行維護國家安全的這個職責呀，那包括這個盡早完成基本法規定的這個有關立法。那麼還有一句話，在法律中也有明確，完善相關法律，完善相關法律。所以呢，還是要求香港特別行政區政府啊自己來進行23條立法啊，所以才有了今年的3月19號的香港自己的國家安全條例的在立法會的通過。係香港等待咗26年8個月零19日嘅歷史時刻，係特區第6屆政府同第7屆立法會終於共同完成光榮使命嘅歷史時刻，係香港特區共同譜寫光榮歷史嘅驕傲時刻。儘管國際社會啊對這條法案的通過啊沒有太大的波瀾，但在我看來，
这个23条的立法正式在香港的通过，也包括2020年全国人大的国家安全法的通过这整个这么一个过程也就意味着一国两制制度在香港实施的全面失败，也是正式走进历史。所以呢，它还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事件。我们今天就来讲一讲23条立法的这么一个故事说到23条立法首先我们得讲到邓小平因为当年1997年香港要回归的时候，中国和英国谈判的时候面临一个最大的问题是香港如果回归中国大陆的话中国大陆该怎么治理香港？因为中国大陆实行的是社会主义共产党独裁政权一个政党但是香港呢，经过英国100多年的统治它已经实行了一套全面的资本主义制度有相对的人权保障，然后呢也有自己的选举制度那么在这个时候，如果你要是全面都实行大陆的这样的一个体制，那么你在国际社会上也没法交代。所以邓小平当时就提出来了一个叫“一国两制”。应该说，当年这个“一国两制”的提法是非常有创造性的。所谓“一国两制”指的就是一个国家两种社会制度，在大陆实行社会主义，在香港实行资本主义，也就是香港你现在实行的所有的社会制度都不变。当年呢，香港人很多有疑虑说大陆搞社会主义，香港搞资本主义，怎么可能呢？所以当时在97年回归之前，很多人都跑了。邓小平就苦口婆心地给香港人说：“不会变的，不可能变。这个好，这个不是说短期不变，是长期不变。这个道理我过去讲了多少次？对，就算说50年不变了，50年之后更没变的道理。”那么当时呢，为了实行香港的一国两制就在香港制定了一个香港基本法。所谓基本法，就是香港的小宪法，也就是规定香港拥有自己最终的司法终审权，然后呢，也包括香港自己的现行的这些制度都不变整个这个制度跟大陆做了一个相当完整的切割。但是在第23条的时候呢，加了一条，就是在香港呢涉及到叛国、颠覆中央政府，也包括什么间谍等等那一共7项罪名，这个呢是不允许的。那就是说，你这个两制是归两制，但是呢，你这个两制你不能危害一国。你比如说，你分裂国家，这是不可以的嘛，是吧？我觉得这个其实当时规定呢，倒也是合情合理那么当时这个关于颠覆中央政府的时候，实际上是有些疑虑。公布的时候，香港很多市民呢就有反应：你是共产党一党独裁吗？颠覆一下也没什么嘛。如果要是有个反对党的话，颠覆一下中央政府，这不很正常吗？在民主社会吗？对吧？所以后来这一条在一开始草案的时候有，然后又拿掉了。但是后来在896次之后呢，中央政府又把这条又放进去了，说颠覆人民政府也不行，中央政府也不可以但是23条立法里头就规定呢，说这个23条的这个国家安全条例将来由特区政府自行立法。也就是说，等你香港特别行政区回归之后由你自己的立法会自行立法，中央政府不做干预。等于说，这就把这项的立法权就交给了香港特别行政区。那么一转眼呢，就97年就到了因为97年回归之后中央政府呢跟香港特区政府之间呢有几年的蜜月期。一开始大家都没太在意所谓的两制之间呢跟一国之间的冲突问题。当年实际上这个宪政责任有2项，一项就是普选，一项呢就是23条立法到了2002年的时候，钱其琛当时呢就说香港这个特别行政区政府应该推动这个23条立法。于是这一年呢，董建华就在这个基础上呢，就开始在香港组织立法会，开始搞这个23条立法。当时很多人还批评董建华，说你看你是不是就是听中央政府的？你不是特别行政区政府吗？结果你怎么钱其琛讲的话你就开始搞董建华还说没这回事没这回事，就搞了一个港版的第1版的国家安全条例。这个国家安全条例搞出来之后呢，就在香港开始征求社会各界的意见结果这个草案一公布呢，就引起全社会的一个激烈讨论。所谓激烈讨论里头，这里头涉及几项内容，一个是什么叫国家安全，太笼统，就认为你政府香港政府你可以依照国家安全的这样一个条例随意取缔那些民间的组织，那这跟香港的法治原则就不一致了，对吧？还有比如说警察权力的扩张
说你涉及到国家安全这一部分的这个案件啊，警察可以在没有这个法院搜查令的情况下，自行进入到老百姓的民宅里进行搜查。那这些呢，就引起了香港市民的强力反弹呢。2003年7月1号，我至今还记得，香港回归6周年，当年是温家宝总理去到香港访问。家里都好吗？都好，总理辛苦了，总理辛苦了，有点辛苦了，现在房子里头下水道有点改善嘛？哦，这样子啊，我说话你听得懂吗？哦，我听懂。家里人都好啊，说的家人都好，都好啊。我心里很难受，因为在这场 SARS 期间豪大死难了42个人，对，其中1座就死掉了，死难了有22个人，我看到大家心里很难过。但是没想到，就在7月1号这一天呢，香港掀起了50万人的大游行，抗议中央政府。其实当时抗议的主要不是温家宝，就是这个港版的国家安全条例。当时我记得还有外边的记者就问温家宝说：“你现在你在香港访问的时候，外面有50万人的抗议游行，你怎么看这个问题啊？”那么当时这个就给特区政府形成了一个极大的压力。就在这一年的7月初呢，董建华就在这个民意压力的基础上呢，就做了退缩，就把那警察比如说进屋搜查的权利就给取消了，做了幾項修訂啊。想話一件事俾你聽，我哋要做嘅工作真係好多。而最緊要嘅工作就係點樣去將個經濟能夠復甦，點樣可以製造更多嘅就業機會。我哋要將社會所有嘅注意力擠去嗰度先得嘅。5日過後，政府宣布國安條例會有3項修訂，但立法勢在必行。結果呢，沒想到那有一個叫田北俊的這個立法委員呢，當時就陣中倒戈，他本來是跟政府一夥的，是吧？結果就宣布辭去了這個行政會議的職務。然後呢，不再支持港版的，就是國家安全條例。結果他一辭去之後呢，在立法會上，政府呢就沒辦法拿到絕對多數了，也就是說，這個國家安全條例沒辦法通過了。最後呢，董建華沒有辦法宣布就撤銷了這樣的一個立法進程。我成晚瞓唔着覺，7月1日嘅大遊行，及時提醒咗我，無論我或者我嘅同事認為某啲政策有幾正確，都唔應該，亦唔能夠以理所當然嘅態度要市民去接受。撤銷了立法進程之後，其實沒多久，董建華自己也辭職了啊。你說董建華的辭職跟這個國家安全條例的這個推進有沒有關係？我認為還是有很大關係的啊。董建華去職之後後續的幾位香港的這個行政長官對這個國家安全條例就開始覺得這是一個燙手的山芋。雖然說23條立法裡規定這是香港的憲制責任但是呢，誰都不敢提了，也沒人敢再提這一茬了，因為香港的民意基礎反對聲浪特別大，尤其是到2006年以後香港民意更多的關注的是香港基本法中間關於特首的普選問題。所以從06年到08年到2010年那幾年，大家爭議的主要是關於普選能不能真正落實的問題23條立法的問題呢，也就被擱置起來了。一轉眼呢，就到了2019年。大家都知道，2019年呢，就是反送中運動嘛。當時香港有一個年輕人到了台灣，是吧？結果把他自己女朋友給殺了。殺了之後呢，他就潛逃回到了香港。結果就因為這件事情呢，香港發現呢，香港的引渡條例它不適用大陸和台灣，因為按照這個法律規定呢，這大陸和台灣呢跟香港是一個國家，那肯定不是以引渡條例嘛。結果這就導致了一個荒唐的結果就這個小伙子在台灣殺了人，跑回到了香港之後呢，香港自己沒辦法起訴他，然後呢又送不到台灣去。於是當時林鄭月娥呢就通過了一個叫逃犯這個條例We have a case right in front of us
which has caused a lot of public anxiety, a lot of anger. So we need to do this expeditiously in order to have the legal framework and the authority to deal with that particular case. 结果这个法律啊，要到立法会通过的时候啊，一下子激起了香港民众的强烈的反弹。因为香港民众呢想的更多的是，你在大陆如果要是通缉了，你香港就抓的话，那大陆的法律体系跟香港的法律体系那差别大了，那是两制啊，一个国家两种社会制度啊。你比如说你在大陆说一句打倒中国共产党，那肯定大陆就把你通缉了，对吧？彭载舟是吧，挂了一个条例，结果这个人就消失了。那假如说彭载舟要逃到香港去，那按照这个送中条例的话，那就得抓起来送到大陆去了，那还得了？那香港人引以为豪的这样的一个言论自由，那不就没了吗？你想想啊，8964结束之后，连续30年，在香港每年都搞64的集会，搞烛光晚会。如果你要是按照大陆的那个法律规定，你在大陆你要是搞一个8964的纪念烛光晚会，肯定抓你啊，这是犯罪啊！所以香港人当时坚决反对这个反送中条例。最后这个反送中条例越搞越激烈啊，又涉及到普选的问题啊，结果发生了非常激烈的冲突，由此引发了2020年全国人大常委会直接绕过香港的特区政府啊，制定了一个港版的国家安全条例。现在复表决，请按表决器。赞成2878票，反对1票，弃权6票，宣读完毕。通过。这个国家安全条例直接以附件3的形式呢塞进了香港基本法，要在香港成立一个国家安全公署，涉及到国家安全的案子直接按照大陆的法律来制定。然后呢，这个国家安全公署呢还不受香港法律的约束，想在香港怎么办就怎么办啊。那这个法律一出来之后，整个香港立刻就陷入到了一片肃杀，黎智英啊、黄之锋啊都给抓起来，大家都知道啊。那么紧接着的问题就是说，那为什么大陆搞了这么一个港版的国家安全条例之后，还要求香港23条那搞一个香港自己的国家安全条例呢？其实已经没必要了嘛，对吧？因为大陆的那个国家安全条例基本上已经把问题都解决了嘛。其实这里还有一点是差异，这里头啊，这个差异主要是什么呢？因为大陆的国家安全条例啊，它没办法涵盖整个23条立法的全部内容。还有最重要的一点，就是大陆实际上你其实不太可能在诉讼程序上直接进行安排。所以呢，大家可以看一下这次的港版的国家安全条例啊，我觉得这个内容上啊，也包括诉讼程序上来讲，跟那个大陆版的国家安全条例形成了一种互为补充的形态。首先内容上来讲，大部分是照抄国家安全法啊。你比如说定义什么叫国家安全，这是香港人一开始最为关心的，也就是大陆的国安法通过的时候，香港人最为恐惧的，那就是指国家的政权、主权、领土完整、人民福祉啊，什么经济发展，就这些全都算国家安全，是一个无所不包的概念。主权、领土完整大家都可以理解，但是政权那你就复杂了。政权呢就是中共领导的政权在大陆，这就叫国家安全。你要是敢攻击中共，那你就是属于违反国家安全。但你想想，它就跟香港人自己所引以为豪的言论自由，其实形成了巨大的冲突。过去在香港反共是合法的呀，那你现在你不能反共了，你要反共的话，你就属于危害国家安全了。还有你比如说什么经济发展、人民福祉，都算国家安全，那这个就定义太宽泛了。所以从内容上来讲，香港的国家安全条例基本上把这个从大陆的国家安全法给拷贝过来了，而且量刑也基本都一样，全都是终身监禁、终身监禁、终身监禁，甚至有很多大陆的国家安全法里都没有规定的内容啊，它规定的更详。香港当时他们所谓的乱局，所以就匆匆忙忙搞了一个国家安全条例。但是现在呢，香港这个呢，它有更充分的时间了。你比如说，对于那个违禁组织，
就禁止的组织的成员要搞游行集会示威，你如果要是纵容允许他搞，你说你这个游行的这里头有一个违禁组织的成员，那一旦要是发现占用你的场地或者你允许了，判处有期徒刑7年。那你想想，对方如果要是搞游行的话，你怎么知道这里头有没有一个违禁组织成员呢？所以这样的细致的规定，就等于把香港人自己所拥有的游行示威的权利彻底扼杀了。谁还敢批准游行示威啊？在你的商场里，当年香港反送中运动的时候，在商场里搞那个集会唱歌，你现在要搞，你这商场的经理完了抓起来判处有期徒刑7年。更重要的我个人认为其实这里头就是关于诉讼程序的补充。这诉讼程序的补充应该说是香港法治的全面倒退。这里头主要有3项权利。第一项权利就是警察权力的高速扩张，急剧扩张。这警察权力的高速扩张主要体现在就当年的03年那个版本里头，警察进屋里头搜查的那项权利就是没有法院的禁止令也可以进屋搜查这项权利。这次原本的出现在港版的国家安全条例里面去了。它这里头规定，原则上有人告发，法院发一个指令，你这个警察你就可以去搜查了。但是在什么情况下警察你可以不经过法院的这么一个指令你就可以搜查呢？说只要是警察认为这种情况下我不进去，证据就有可能灭失，那这种情况下警察就可以不经过法院的授权，直接进入到你这个嫌疑人的房间里头就去搜查。而且这个处所里头包括什么轮船、房间、构造物，范围非常大，那叫对方证据灭失这样的一个理由。那这个理由太容易找了，只要警察找你，他就说我怀疑你那里头，我如果不进去的话，你证据就灭失了，是吧？那等于说这是一个警察权力的高度扩张。我们知道在一个法治社会过程中间，最重要的一点就是对警察权力的限权。因为警察是拥有合法使用暴力的这么一个组织如果对他的权利不能限制的话，那说实在的，公民的这种权利你必然会受到伤害。所以所有法治国家对警察权力的行使都有非常充分的限制。你还比如说这里头过去香港的法律规定抓到一个犯罪嫌疑人，最多只能拘留48小时，你就得放了。但这次不一样了，这次就规定了48小时结束之后可以延长7天，7天之后还可以再延长7天。那么也就是说，你一共可以拘留这个人16天。那16天跟48小时比起来，那就差别大了。你想想，大陆当然就更多了，那大陆可以无穷无尽，一直可以办理拘留说拘留2个月，然后之后还可以再搞，我不停的搞，然后最后还可以给你转换成什么双指双查，什么指定时间、指定地点等等大陆呢，这个诉讼法里头对这个犯罪嫌疑人的权利应该说确实是非常非常低的。但是香港现在也开始急剧后退了，这是警察权利犯罪嫌疑人的权利也受到了极大的约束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关于会见律师的权利。因为你想想一个人被抓起来了之后他面对这警察的审讯一般人也不懂法所以呢，其实你衡量一个国家的人权状况，你就看这个律师在什么时间点可以介入。你看大陆，你一开始在刑事侦查阶段，他不让你介入的，等你是侦查完了之后这个律师才可以进入见这个犯罪嫌疑人。香港过去，你只要进到了看守所，你就可以见律师。但是这次香港的国家安全法里规定了，你如果涉及到这几类犯罪，涉及到国家安全这一类犯罪，可以限制你，不允许你见了。或者说你见的时候要有众多的限制，不是说你随便想见律师你都可以见了。那这个呢，应该说也是犯罪嫌疑人的权利巨大的后退这是第二个方面。第三个方面就是关于保释的。保释那这个香港这个法律跟过去大陆不太一样，大陆的法律呢是保释为例外，然后呢基本上是把你羁押为常态。就比如说警察把你抓起来，一直到这个将来把你送到检察院、送到法院去起诉，这个期间原则上不予保释，除非很少很少的犯罪嫌疑人才可以保释。但是你可以看一下世界上主要的司法文明的国家，原则上是保释，只要这个人把他放出去，不会有立即重新犯罪的这种可能，
或者说去潜逃的可能，你交一笔保释金就把你放了，然后将来法院判你有罪，你再进监狱去服刑，这个也比较符合疑罪从无啊这样的一个原则啊。但是呢，大陆不是这样的，但是香港过去是这样的，但这一次啊，关于保释的规定呢，也做了大幅的后退。你比如说，它这里头规定，保释之后可以由警察给你发限制令，就限制你的行动。这限制行动里的窍门就多了啊。它规定什么呢？他说可以规定你在指定地点居住，指定时间在这个指定地点居住。那这个就很可怕了。你比如说啊，我虽然让你保释了，但是呢，保释之后啊，你必须在我指定的一个地方，你在那个地方居住。比如说哪一个酒店的房间503的房间里头，你在这儿居住，那不等于还是没有保释吗？因为你在指定地点、指定时间在这里居住的话，那你想想，这个保释你又没有获得人身自由，那你想想，那你这个保释不保释有多大区别呢？更重要的是，就算是把你保释了，在指定时间、指定地点居住之后，你的通信也受到限制，比如说规定你只能跟特定的人去联系，或者是不能跟其他人联系。那等于什么？比如说我这规定里头，你只能在警察的监督之下跟你家里的亲人打个电话，其他人都不能打电话。那这种保释啊，它结果我个人觉得基本上参照了大陆的那个指定时间、指定地点那样的一种状态。但大家都知道，那个双指定时间、指定地点交代问题的状态，跟保释实际上是八竿子打不着的。实际上你仍然是没有人身自由，你也不可能跟其他人有畅通的那种联系啊。那等于香港现在也学会了大陆的这样一种指定时间、指定地点的方式，绕过了保释条例。实际上保释应该是获得一种完全的人身自由，除了说你不能逃跑以外。大家可以看一下孟晚舟吗？在那个加拿大的时候，不就是脚上搞了一个电子镣铐吗？其他所有的行为都是正常的。那这就是一个正常国家里的保释的正常状态。但是香港以后的保释，即便你被保释了，说实在的，你可能也完全无法获得人身自由。但这几项大陆的那个国安法里头它是没有的，因为都是诉讼程序。那么就是由港版的国家安全条例来规定啊。应该说啊，这一项港版的国家安全条例跟大陆版的国家安全条例两项法律啊，合二为一啊，就形成了香港基本法这过程中间最重要的打着引号的定海神针。所谓定海神针什么意思？那从此之后，两制也就真的不复存在了。无论大陆还是香港，都实行全过程民主了，都一样了，都是一国了。说句心里话啊，一国两制啊，要在一个共和国体制下的国家里想搞啊，是非常难的。为什么呢？就是共和国的体制中间，你是必须最高权力是属于中央政府，属于国家层面。那么底下所有的地方自治体系啊，它首先是过去没有自治的这样的一个社会存在的制度保障。其次呢，当地方自治的这么一个机构跟中央政府发生冲突的时候啊，实际上是没有一个其他的仲裁机构帮助大家来解决的，最终一定是中央机构用权力来压制地方来解决问题，也就是一国最终战胜两制。说理论上来讲，一国两制啊，在什么样的国家里头可以实现呢？就是联邦制或者是邦联制这样的一个体系下。如果是联邦制，类似于美国这样的，你比如说新泽西州和弗吉尼亚州，它都有自己的宪法，它有一个独立性的司法机构来裁决州和州之间的分歧啊，那它有可能是实现一国两制的。其实美国这个国家严格来讲就是一国多制，不同的州之间法律条件差别挺大的啊。但是涉及到州和州之间的问题呢，就由那个最高法院去裁决。但在中国没有这样的制度前提，没有这样的保证，所以从某种角度来讲，一国两制在中国的失败啊，在香港的失败呢，有一定的必然性。那么这个必然性就是由23条立法引发的，最终呢，形成了一个滔天的不可调和的矛盾之后，以香港的两制被牺牲，一国呢彻底占领香港为收场。应该说啊，这是一个非常可惜的结果啊。说句心里话，邓小平当年提出一国两制的时候，我自己认为他还是蛮诚心的，
但是他可能没有想到这个制度运作过程中间的复杂性。当然了，其实在中国这样的一个大一统的体制之下，所谓的地方自治啊，能不能真正的变成一个自治体啊，一个两制的自治体啊，很大程度上也取决于中央政府的这样的一个开阔的胸襟。但是非常可惜啊，就是这样的一个制度实行了20几年之后，终于走上了他自己的终曲啊！我不知道该怎么评价过去20多年的香港啊。也有人会指责说，香港过去的这些争取权利的这些人呢，也不太懂得妥协，最终导致了矛盾变得不可调和。更多的人呢，指责的是中央政府呢没有心胸啊，不能包容香港的两制啊。但不管怎么说，这是一次失败的实验，而这次失败的实验呢，对整个大中华地区的无论是法治的发展还是民主的发展呢，都构成了一种伤害。香港且不说了，它已经成为了一个牺牲品啊。大陆呢，由于香港这件事情在国际上呢，其实它的国际声誉也受到了非常大的侵害。你当年说50年不变，但是20多年以后你就彻底改变了。而台湾呢，台湾也已经被吓坏了，是吧？所以啊，整个这样的一个状态啊，在我看来啊，是一个三输的局面。大陆、香港和台湾同样都失去了这样一个可能历史转弯的这种契机吧。好，我今天就讲到这里啊，谢谢大家。我们最后呢，再一次为香港曾经拥有的法治、人權和自由默哀吧。13條立法你支唔支持啊？Sorry, I don't know. 講嘅犯國法，支唔支持你影緊我㗎？應該都要接受嘅咧。呢個條例咧，即係史無前例。我諗香港開埠以嚟咧，討論得最激烈咧，就係呢條條例㗎啦。我哋支持港協會。有89人出席，有89位贊成，全票通過。我宣布議案獲得通過。沒有，没有，沒有，没有，通过。無論佢哋走到天涯海角，我哋都會終身追捕呢啲罪犯嘅。这个道理我过去讲了多少次？对，就算说50年不变了，50年之后更没变的道理。